今天是第2天了，今天感觉早上有点困难，一直醒不来的感觉，没有力气。我今天称体重比昨天轻了1公斤哎，这个肯定不是我的脂肪少了1公斤啊，很显然是我脱水了，因为我前天的时候吃了非常重口味的炸酱面，炸酱面比较咸嘛，然后我又是比较容易水肿的体质，所以估计是我昨天其实是比较肿的。正常情况下我也应该是，最近我都有称嘛，应该是69.5、69.7这样，然后昨天早上一称是70.2，我就觉得有点偏重了，应该就是因为有一点水肿，所以这1公斤里面大概有600-700克是我排掉的水。我的体重秤刚好是可以测体脂率的，所以我觉得明天开始我应该去把体脂率也考虑进去。早上第1杯水。今天早餐我就吃昨天炖的蘑菇鸡。小影子，给我狠狠地打这个背主忘恩的东西，打到他说实话为止。就，贵人饶命啊！贵人饶命啊！贵人饶命！娘娘，早餐吃了这么大一碗，满满的肉，还有蘑菇跟木耳，吃的太饱了。点兵点将，抽兵抽将，抽个好兵去打仗，打了胜仗就投降，打了胜仗就发奖。25岁的我和心仪对象约会，要不要告诉他我是母胎 solo？ 哎呀，我的恋爱观就靠奇葩说的一道道辩题磨练出来的。今天中午的午饭和昨天是一样的，因为我中午都懒得做饭，就将就一下，因为晚上要做饭。也是烟熏鳟鱼、推皮梅，鸡肉片，然后还有黄瓜，然后加了一点黑胡椒，还有蒜粉，然后1包茶。因为我昨天喝了凉的，感觉胃不太舒服，天凉了还是喝热的比较好。哇，这个茶好黑哦，太黑了吧！将军有什么想对康永哥说的？詹庆云为什么不想当队长？我没有准备队长的赛，我完全没有想到。我今天晚上还准备加班，所以会耽误你的律师业务是吗？那太好了。会逐渐面临一些情况。我举个最极端的情况，你在飞机上必须要掉下来，还是喝热茶舒服。最后有可能会发一个简。我今天没洗头，所以戴个帽子。今天又是个大风天，哎呀，每天都刮大风，太讨厌了。夏天这儿的海特别平静，绝对不会起浪。然后夏天一过，游客一走，这就变成地狱，大风大浪。我回来了，外面风太大，太可怕了。我买的东西我就不给你们看了，就是些肉啊、菜啊之类的。然后等一下我去做晚饭的时候再拍一拍吧。现在我要休息，老衲累了，要休息片刻。
demo demo demo， 来 demo。开始做晚饭吧。今天晚上我要做一个炒意面，不过我不吃面，就是这个意面是给我老公吃，然后我只吃里面的菜。我会在加入面之前把我要吃的那部分菜取出来，然后再把面加进去炒一炒，然后这样我老公就可以吃掉炒面，我吃炒菜。准备的材料有鸡胸肉、洋葱、青椒、芹菜、胡萝卜。开始吧，把意面煮熟，过凉水，加一点植物油，搅拌一下。煮面的过程中就把蔬菜切细条，鸡肉也切细条，准备好。锅内倒入植物油，倒一些老干妈火锅底料，放一些花椒粉、黑椒粉，还有姜粉，搅拌一下，等待油烧热。油热了，放鸡肉，翻炒，倒入洋葱，继续翻炒。所有其他的材料一起下锅，翻炒均匀。蔬菜都炒软了，加一点盐，加生抽。喜欢吃醋的呢，可以调一点醋进去。菜像这样炒软了，它就熟了。我现在要把我的那一半盛出来，然后继续炒面。剩下的菜呢，我就把这个之前准备好的意面倒进去，用筷子搅拌更方便一些啊。就像现在这样就已经可以出锅了。这是他的晚餐，这是我的晚餐，没有面条。这是他明天要带去公司吃的午餐。把他的午餐、水果、早餐都放进这个袋子里面，还有餐具，这样他明天的便当就搞定啦。今天晚餐吃的有点多，我感觉有点胀胀的感觉，估计明天是不会降很多了体重，不过没关系，只要能继续下去就可以了，能继续下去就一定会瘦。OK， 那如果你也跟我一样成功的完成了这一天的话，就可以在你的减肥打卡表上打一个圈。那我们明天见吧，拜拜。